这边是离开的，这是不方便的。哎，拍手机方面哦。我们小老师，我很真。我可以组织下来。原来老师上班地方的还是张老师啊，你的原来计算机班李老师啊，李栋富老师啊那些。那是特别快。是当年那个。哇，是，上了牙真粗。